你都没变，还是那么自以为是，那么缺德。现在已经没有别人了，你还要假装吗？到底想说什么？大小姐，咱们都是老熟人了，那就干脆点，啊？ 我就是例行公事，剩下的碎片在哪里，其实我也不是很关心。我只是随口一问，你随意回答便是。因为比起长的碎片，我更想要的是你这条狗命。说，到底在说什么碎片呢？我数到三。 二三，夫君。 我还当是什么事呢？这么大的阵仗，二夫人是要为我讨回公道啊！出了这么大的事，自然是要。昨夜的确是贾纯传的话，我只当是二夫人您找了个借口，让我到祠堂忏悔呢。毕竟，我未曾吃过那杏花酥，也没有腹泻。 贾纯，我问你，你我无冤无仇，你为何要报复于我？想必一定是有人蓄意利用了他。玉儿可真会说笑。昨日我因女工之事冲撞了您，以二夫人您的气量，想必事后一定会好好的管教我。 只是，你我之间上不了台面的戏码，竟还牵连了这无辜之人。如此无德、无品、无聊之事，竟还有人做得出来？是。人生一大酷刑，美人当权，却一忍再忍。那边不受这酷刑啦。 什么？七十二？你干什么？为什么不让我看？你不是要提高我的法术吗？明天教我。那一定要教我啊！ 之前一次捉魔行动，我也要无人。怎么了？
我做什么了？你吸收了那碎片。啊，我不是有意要吸收那碎片的，我不知为何会这样。莫言，先下山吧。别再相信我了。你屡次三番视我墨家家规于无物，今日还与这司空少云在此幽会，这么多人都看见了，简直坐实了那传言，你还有什么好狡辩的？你的家事我便不掺和了，后会有期。在下先行告辞，就不耽误夫人行家法了。哼，你这情夫看来也是薄情得很。玉儿好眼光，也不知道你图什么，今日被我瞧见此等不堪入目的画面，确实是要行家法了。儿夫人使不得。来人。是。我看你们谁敢。我还以为是什么厉害的法术呢，原来是个花架子。还等什么？给我上。是。我月儿，你可知错？我没错。死丫头还嘴硬，把她给我绑紧了。是是。放开我，放开我。真可惜，差点就可以把他杀了。那死老太婆来的真不是时候，亏我还陪着她演了一场戏。